大家好，我是大笨钟。前天有个网友问我，这个清除过之后呢，因为这个微生物呀是分解这个糖分发酵的，就是说这个秸秆里面的糖分已经被分解了，然后呢，这个清除里面还有营养吗？当时问得我一脸懵逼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回答。然后我上网上整理了一下关于清除的这个营养成分的流失。这个东西咱不是专家，但是我大致看明白了，就是说确实是清除的时候，这个糖分确实是被分解用来发酵的。但是呢，这个秸秆里面还是含有这个粗蛋白和这个粗脂肪的，尤其是粗脂肪的含量比较低，0.5%到0.5%到1%。但是呢，它这两样东西还是能够达到粗饲料的一些营养标准的，最起码比这个干的玉米秸秆要强得多。因为这个轻的玉米秆里面含有30%的碳水化合物，就是说有糖分还是比较多，但是发酵呢，它也是利用了这个糖分。然后咱们说一下这个清除的这个把玉米秸秆做成清除的好处。第一呢，就是最大程度的减少了这个玉米秸秆的营养损失。这说明做成清除之后呢，它的营养肯定还是有损失的。第二呢，就是保持口感，像我们家这个揉丝机揉这种轻的还可以。大家看像这个的话就不利于羊吃，它如果清除过之后呢，能够保持口感。再一个呢，就是说在单位面积内，就是说用最小的地方存储最多的这个清除秸秆，因为这个东西要杂短压实嘛，所以说它能够清除最多。然后呢，达到这个长时间保存的目的，然后保证这个咱们的羊呀在冬天有口粮。最后一个呢，就是说通过发酵呀也能够减少这个羊的病虫害，主要就是这几大优点。但是那个网友那天问我说，这个做好清除之后糖分没有了，羊还摄取里面的什么营养，就是说它的营养成分流失的多了一点。当时问的我也是一脸懵逼。然后还是前面那句话，我查过之后，主要还是说它的这个粗蛋白质和这个粗脂肪，尤其是这个粗蛋白质是维持生命体征的重要物质之一，粗脂肪呢作为一种动物提取能量的物质，在评价饲草的营养价值中啊，这两项是占重要指标的。而清除玉米秸秆啊，保存了足够的粗蛋白和这个粗脂肪含量。所以说到底，咱们把这个玉米秸秆做成清除的，它肯定是要有营养流失的。但是呢，它已经最大程度的保证了这个秸秆里面的营养。秸秆里面不仅仅只有糖分，还有其他的含量的。好了，我是大笨钟，喜欢我的可以关注我一下，欢迎大家转发、评论、收藏一下。